听到铃声响起，我缓缓睁开了眼睛。现在是早上7:30，今天又要开始无趣的一天。在这个不知道多少天居家防疫的日子里，已经不太记得今天是星期几了。但是呢，我一直都记得这几天的确诊数字，就是莫名的创新高了。偷偷告诉你啊，我啊已经7天没洗头了。哎呀，反正也不需要见人，偷懒一下下啦，还可以省下洗发精呢。如果现在有人问我2021年到底做了什么事，我会毫不犹豫地回答你，什么都没有做到。因为这段日子以来，每天都很简单，重复一样的事情。早上起床刷牙，早餐吃面包加一杯85度的咖啡，打开电脑开始工作，时间到了吃午餐，累了就打游戏看看电视剧，然后吃晚餐。这个啊，就是我2021年每天发生的事情。2021年，你觉得我们可以完成多少个 level 呢？ Let's go！ 第一集可以剪头发了。我已经3个月没有剪头发了，放宽的第一天，我告诉你，我一定要先去剪头发。第二集和好朋友一起堂食。Boss， 那是了吗？得打瑞，果然满意三度。这句话我真的好久没说，也好想说了。第三集。看电影和唱 K 唱3天3夜 ，GSC 和 Red Box， 你们要等我哦。第四集，感受久违的 Sawadika， 去做 massage 和 spa， 因为啊，就算不能出国，女人也要好好的宠爱自己。第五集，一起来吃 Malaysia。虽然距离出国的日子还有一段时间，但是在马来西亚玩其实也不错嘛。第六集。开车返回家乡，各位亲戚朋友们，看到我的话千万不要跟我说2年没见你怎么好像变胖了呢。第七集搭飞机啊，我从来不知道原来我那么想念机场啊。终极大魔王出国旅行去咯，希望这一天不会让我等太久吧。让我们一起加油，期待打败大魔王的日子早日到来吧。